您读到过这个 Barbara Finnemore 的一本书，叫《Will China Save the Planet》？可能大家也都看过，那么两位是怎么看这个书的名字呢？就中国真的会成为这个拯救地球的一方吗？我觉得就是，中国作为就是全世界，全 GDP 之类的20%，有非常大的那个贡献，可是他就是他不能就是自己 save 那个全球，这个就必须要有其他国家一起合作的才能 save 所谓 save the planet。可是我可以就是再强调，就是中国就是他有他的那些特色，他有他的那些可以做得非常好的那些地方。我刚才说的就是中央政府就是做决定要解决空气污染，他直接去做，包括他有就是可以就是有一些政策可以就是出台一些就是鼓励性signals， 就是那个就是鼓励那些国有企业，比如说在那个一带一路这些地方做些那些新能源的那些高技术的一些地方。你说现在你看，就是中国就是现在是全市长全世界最大的电车的那个市场，而且就是全世界就是的那个风电或者就是太阳能的那个最大的那个supplier 供应商，对，这个是非常重要非常大的一个。可是他这些他的那个这些优点必须要跟其他的国家就是才能就是一起 save 就是全世界。对，余霜你怎么看？对，我觉得 Calvin 说的我非常的同意。就我觉得中国在整个这个全球不管是环境气候治理当中它是非常关键的角色，而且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越来越中国其实更多现在还是一个引领者还有重要贡献者的角色。但是像刚才 Calvin 也说到，就是不仅是空气污染应对气候变化，基本上所有的环境议题它都没有地域没有国别的。我甚至觉得就是这个标题的 narrative 甚至容易误导，就是所有的责任都在中国身上，其实不是。所以我们为啥我们就一直在说就环境议题一定要全球合作，一定就不要让它政治化，就是因为只有全球合作才能解决这样的问题。你一个国家做好了是不够的，因为大气是连通的，地球是连通的。说治理沙尘暴你得和邻国合作，对，是在自己国内解决。 对， 对，所以就是为什么人类命运共同体嘛，就是这样的。出台说那个 net zero 这个东西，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贡献。